你出来了，接要来了，刚接要来了，洗地了。这样子500，500好了。这样子500。我是濒临破产。500，200。这样子500，还200多少钱？500块，500，卖不少，卖不少。算你厉害不？500块，500块不能买。500块。有他地址我看得到，有好几个没事就会来这边看。没有，我说他们都很低调。哦，100块有100块，200块100，100块100块，100块了。你带了我啥？对，这边业绩确实是会跟朋友差不多，甚至有时候会多一点，是因为这边的那个时间拉得太长，比较没有像丰原那么紧凑。因为这边的那个店租金也比较高，所以要卖久一点。这边租金大概是丰原的8倍。2条500块，我出货了是吧？2条500块，来了，1、2、3、7个，过来了，我会帮我套出了，我3会，我会了，这个套出来，这哪出来了？这两家了，4会了来，4会了来，我呀。我爸会的500块，套出了，多少钱？我弄我，套出去了。所以你就知道为什么这边要卖那么久，卖多一点的话，租金赚不多。卖价了，来了，套出了，我爸，2块30块。对他们这种不是固定的流动的话，租金都是赚钱的，因为1个礼拜只卖1天。这边哪钱的啦？500块了，500。这边一个哪钱的？这来500，这是500块了。你拿500的，500的。500块不能买，只光1块。500。开玩笑，几个。还几个月哦？这个对了吧？谁呀？小姐不要500。多表了嘞。秋天不小气啊，秋天很大方的，都吃过你的。我爸啦，对不对？我爸。正装在台北不就更贵？这话是，这稍微有在哪个好些了，反正人潮多的地方的话，租金就贵，没有办法。这本也很贵哦，我不知道，难怪他们那么拼命卖。其实这样子去一趟古城，那个成本是相当高的。250了，哦，
啊，这个小的现在可以比较多了，两条500块了。啊，这个我爸后不够你的，3条够不够？哎，这个下雨了，我估计这样子什么都还不算成本，还要算成本，不好看，就是要2万左右，至少。我爸后来跟我讲500块，500块，我叫我爸回来，华帝一样，杨老师在网上我爸，我还厉害不？我也在我会，我爸后面会了，会500块的。多謝都冇隻你一熟啊！齋啦，我媽開咗啦，我都講過啦，都係。多謝我爸，多謝我爸開啦。啊，一地啦，嗰個鬼我爸，嗰個啊，哦，我係我爸。我会广东，黄鱼是这样的，黄鱼啊，这个我叫我爸，我还等你的不？等你，他在广州那些啊，我去讲的，等你要吧，然后，等你哦，还有分头讲的广东人，这个对呀，如果生意没有那么好的话，大概人家就不会想去，对呀。啊，跳舞啦，你嗰個啊，係唔跳啦？我同你喺車下跳，我快啲，係這樣飛啦，沒有，沒有，他大管子那些，跟台中比一定要比较贵，因为那个成本真的高，所以有些东西不是单看价格就好。如果没钱赚，也没有人要去卖的。哎呀，人威人贵好，这人威要来了，人威要来了，来了，人威要来了，人家要来了，美女呀，人威要来了。我是不需要买，人威要来，人威要来。卖不起，我呀，为了这个呀，1.3我就杀了。为什么我爸说的？好吧，会吧？这几年我记得，我记得，全吧，加吧，完不？按我爸，我爸会了，我爸会了，我不要我了，500块了，我今天我爸，500块，没需要，我爸会了。我跟你讲，我讲我爸会了。有钱不？500块，厉害的。我爸会500块不了，我爸会是第二个我会，可可以聊一下老板娘，不要总会第二个我来理解。都是有的，哪有退不了？带到超高学完，那个车这个现在马上出来了，我爸，过去也是卖了500块，我爸，他不好赚，500块不让来，我姐姐呀，这些都为了来了，从家来，我爸后面500块，这些我爸，这些我爸，500块，这个为我爸。对，我爸，哦，有人来哦，我这是不一样，算你有人来，我学一样。好，快进来，我快进来哦。那个他们私人恩怨，这个不便评论。过年期啊，快进来哦，我这边是台湾进来了，等你哦。我知啦，台湾 OK 啦，6月來啦，7家來，6家來啦，8家、10家，12月來200塊少啦，4家200塊啦，16月200塊啦，20條給你啊，200塊少啦，200塊少啦，200塊少200塊。
来，不要来了，不要来怎么办？来了，快起来，好多了。老板，老板，来好几次。还有啊，进来啊！深圳的前因后果接下来，接下来，接下来了，哎，都是一面之词啊，三拉的，都贵了，来20块200块了。哦，进来啊，把这先搞，把这个，第一啊，那接下来啊，接下来了，第一啊，三拉了，都贵了，哎呀，都贵了，来你都贵200块，把这个20块200块，老板啊，你家过来了，你又来了，我来了，贵家来了，都来了。来了，把鸡蛋到第一家，来了，贵，你可贵了吧？20块200块，200，来，200块，家伙来，新贵要来，新大的来了，贵价，10，哎，再来，贵，来了，20块200块，把鸡蛋，200，大的200块，200块来。哎，我都过来，200块不让来哦，200，老板你啊，我知道，200，他们都做什么的？200块不让来哦，200块不让来哦。不然香港学一下，老板学的话，3块来，我没干一下。不然香港这里啊，第二个做对了。没有了，后面是人发的，阿伟了。哦，这靠手指头，就是看的，赚的，这结果了，这样500块钱了。哎呀，我就3500块，7条来了，500块。我要不7条下来，5条来，500块了，赚的500块，再交给你菜，又可以500块。我要不我做3条来500块，赚的，来个看，出去吃瓜。我做算你的，哎，平常给来，500块就560了，哦，算你的，100块就了，你的，我这样，这个不错了，来2条来了，还有这一下青瓜来，500，哦，来了2条来了，哦3条了，4条来了，5条来了，这边用铁料就500块了，哦，便宜了，500块了，哦，算你了，现在就算你，来2条来了，2条来了。哦，便宜啊，多便宜啊！哦，这家算你啊，便宜了，最便宜啊！4条来了，来5条来了，来6条了，500块了，哦，6块500块了，来3对就算你耶，来5条来了，4条来了，来条了500块了，500块500块了，然后我多了，来下面就算你耶，2条来了，来4条来了，来4条来了，来500块了，500块了，500块了。这样结果吧，来呀，4条来了，4条来了，来呀，4条来了，我要贵，来给我爸，500块，500块，来给我爸，都一样的，500块是4块来，500块，特标的，特标的500块，跟你讲都一样，你看，后面有洞的啊，你要不要？这样拿起来就好了。谢谢了，一样的。3天5条钱，谢谢你的建议。我爸，不过我也没有办法这样子一直在现场。我爸后不让来哦，500块不让来哦，我爸后不让来哦，好，没错的，没错的，知道，没错的，没错的，哎，这个黑啊，我黑啊，这多利有人来了。多利现在多利啊，这个哪有这个多利啊？全部2条来了，4条来了。你有不要我买过来，4条来200块了，4条200块了，啊4条200块了，200块算你，500块不了，我200块了，200块，第三，我给480块，8块不了，8块了。这里一个，老板呢？这个下你的，我要会3块8块多了，100块，8块了，我跟你走一下，8块了，来你爸，
对，18后了，100块了。对，18。对，18。玻璃8块贵啊，贵啊。8。OK， 这边天气太高了，我等哦，还火了。玻璃没有吃。啊，白带鱼，白带鱼，白带鱼，多少钱啊？多少钱？两块，多少出2块多。哦，全部2条啦，4条来啦，卖袂上啦，4条来，白带鱼，但是还有这边没有4条来，300块。我要问我多，4条300，白带鱼啊，300，两块3条，我要问300，200。8，快，来个8号了，来个10块钱的，我要贵，来呀，我觉得8，快，8号了，来带一点8号，来老板，这10个钱的，哎呀，整个3条了，7条了，8，8号了，啊，这2个，8号了，你我8号了，200块8号了，这哦，200块8号了，哦。还是几万对吧？对呀，所以我才问8万多。哦，这几个是哦，白带鱼啊，对啊，哦，白带鱼，来2条了，8号了，哦，那买个500的拿500的，哦，多少鱼啊？拿1000的，多少鱼啊？没有拿500。这个多少鱼啊？没头给多少鱼？多少鱼啊？这个要3条了，8条了，不是给你8号了，再一个，来200块的，200块的，再一个4条了，再一个哎，我帮你听。6条来了，6条了，8条了，8号了，哦200块200块，来2啊，来4条来6条来了，哦8条来4块200块，来再一个8号，OK，不能打对啊，来哦你早班买的，来8条，不是8块8， OK 不能买8。我说了，新的，那个8条来，不是8，200块8，200块8后不能买200块200块不能买200不能买哦，白带鱼8，200块，大姐姐，白带鱼，那用这个好大片的200块，不加果泥，来4条来，哦来8。好，200块，白带鱼啊，200后，200块不能买，大姐你也无，200后，不能买哦，200块不能买哦。什么贵呀？2多了，我买了，200块了，6遍，500，我有人买。800，花枝丸也好，买200块200，哦，不是8，花枝丸这个要去楼下花枝丸啊，黄鱼了，来2个条，哦200块。花枝丸的，我要为我找专业的，哎，你会挂上去2个，哦，花枝丸的，2条，好贵，来了，8号200块了，哦，花枝丸10块，来8号，这，这边讲花枝丸的，多少人爱不？8号，花枝丸10块200块，不能买不到，200块，200不能买哦，花枝丸200号200块，200不能买哦，不能买不到。哦，不叫花枝条圆啦，还是不叫布拉鱼，安尼人姐姐安尼啦，8号对啦，快啦，布拉鱼啦，8号。来钱给我100块。哦，8号就是8对啦。100。布拉鱼啦，哦，来布拉下来，来8号哦，来100块就是8的。来，谁还要一个？布拉鱼10块8号啦。就一个要买到100块，布拉鱼啊，多贵啊，他那条啊哈，谁还要100块？